我们今天访问张慧玲啊，请问张慧玲住哪里？住丰原的水源路那边。哦，那你是什么时候开始吃蛋呢？我是去年差不多5、6月左右开始吃的。那为什么会要吃蛋？因为我之前狂咳，然后常看医生，每个礼拜都会去看一次，然后医生开的药都一模一样，然后咳嗽都没有好。然后医生是说你血小板还是血浓度不够啊？都不是，他说我是那个过敏性的感冒。过敏症什么？感冒。过敏症感冒，然后一直咳嗽。对，一直狂咳，早中晚都会狂咳。哦，那你的那个血红素多少？你知不知道？因为后来医生是叫我抽血啦。啊？后来医生有叫我抽血。要你抽血？你抽血抽出来血是什么颜色？血是那个算是暗红色的。你抽血出来是暗红色的。对，然后里面很多泡泡。然后抽不太出来。哦，抽不太出来，一抽血，里面很多泡泡，暗红色的血，抽不太出来。这是代表血色素不够，还是血浓度不够，还是血小板不够？没有这种红血球不够了。应该算是那个红血球不够。哦，红血球不够。红血球只有250，是不是？听说。那正常人多少？你知不知道？好像都上千。对啊。哦，那你等于说很少了哈。对。那你就是会咳嗽，对不对？对，狂咳。然后走没几步就脸色苍白，然后就喘不过气来这样子。走几步路就脸色苍白。走在平路哦。这是什么时候？这是去年的时候。去年几月份？差不多那个3月开始我就这样子了。去年3月份，就是抽血抽不太出来，血是暗红色的，血有气泡，然后你这个一直咳嗽。先3月份那个时候开始这个症状，然后去看感冒，感冒他一直跟我说那是感冒，然后就是那个后来有机会，他有一个那个就是免费的那个抽血，抽血的时候，然后血抽不太出来，那是5月的时候才抽的。刚开始3月的时候只是在吃药，吃感冒这样子，他就说我呼吸道的那个过敏性的，是因为空气污染，然后环境造成的这样子。5月的时候刚好有机会可以就是抽血。抽血抽不太出来，然后对，有点那个就是泡泡，然后深红色。深红色。对，然后抽一点点而已。抽一点点。对。那你是什么因缘开始吃蛋吃酸奶？差不多在5月的时候，晚上，刚好遇到教授。遇到教授。我刚好随口问了他一句，说我这样子狂咳，然后又怎么吃药都吃不好，然后我该怎么办这样子？然后他才叫我这样子喝。他开始叫你吃蛋蜜乳。那你一天吃几颗蛋？刚开始我是2罐，就是一天要8颗。一天要8颗蛋。李明珍帮你打。对，他们帮我打。吃了多久？吃了到目前应该8、9个月有。8、9个月，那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是走路至少都不会喘，然后也不会突然脸色苍白。走路不会喘，也不会脸色苍白，有没有再去抽血看看？还没有去啊，可能还没有。对，再去做一个身体检查一下。至少现在脸色不会苍白了。对，脸色不苍白。可以到处去玩了。可以到处去的玩。对，我爬坡虽然还会喘，可是至少就是说只是正常的会喘，不会说那个喘不过气来，不会说脸色苍白，然后这样。那现在也觉得心里比较有力量。对。那你除了吃蛋蜜乳以外，还有吃什么？酸奶有喝一点。酸奶一天喝多少？没有，我只含了几口这样子。酸奶也要多喝。对，酸奶的话是那个有时候觉得那个
比较需要的时候，我才会喝个那个1瓶2瓶这样子。你排便有没有正常？现在有正常，刚开始也没有。哦，这样。刚开始我也是酸奶，就是每个礼拜我会喝个几瓶这样子。那每个礼拜喝4瓶酸奶？应该那个时候可能也差不多吧。哦。那你现在排便就很正常？喝酸奶以后有喝酸奶有正常，没喝的时候又开始不正常。哦，对，好。那你自己现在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感觉还不错啦。那你现在每天还吃几颗蛋？现在的话没吃那么多，可能差不多4颗左右吧。哦，几颗？4颗左右。哦，4颗。然后开始有吃有的没有的。哦。还是要多吃蛋，然后酸奶呢？酸奶的话，我也是含个几口而已。哦，酸奶还是那大便已经改善了。算是那个还蛮正常的。哦，好。之前那个调身体的时候，也是那没有办法。那你吃蛋一共吃了几个月？8、9个月有。8、9个月。哦，那等于改善很多嘛。对。哦，你叫张慧玲。优惠的惠，恩惠的惠，恩惠的惠。玉字旁在一个森林的林。什么旁？玉字旁。玉字旁哦，在森林的林。对。哦，谢谢张慧玲啊，谢谢。那你现在都感觉到不错嘛哈？对。哦，谢谢。还是吃蛋还是喝酸奶都有帮助？还是都有在继续。菌元素有没有用？菌元素是渴的时候，那时候狂喷。哦，就只要渴的时候喷喉咙会比较舒服一点。咳嗽的时候喷喉咙。我们谢谢哈，谢谢你，这个很危险。